多吃两口，那心眼子让你多吃两口，你就缺那玩意儿，那玩意儿就能给整干啊！反正你长心呗，多吃点，心眼对你越好了，小子。你还天天做好心吗？那啥玩意儿？就这辈子都白费针呢！啊，这明明奔北南边走，不能拿就奔这走，啥也不是，这辈子吃不上四个菜。这个缺心眼不知道，不吃点鸡心眼儿，不不。这辈子都白费，这辈子都没出息。你他妈挺嚣张哎，小子，你混哪里呢？